这儿都是溜子啊。这是给早菜呀。再给你吃鱼，还得放点菜。你回来了？啊，回来了。给我挖点大米过。哦。啥不匆匆的起葱了啊，大米。这大米起葱了。哎，肉不好做。这大红烤小，这是摆的百丈百丈的。这里吃点小葱，今晚吃小葱再大酒。对。哎呀，拿上来，你聊这。你看我还拿，我拿这个红桃我还就当红桃房子。还有排水。我煮点菜吧。豆皮都爱吃，不能少。这锅量3个6，今天就这一口了，以吃菜为主。正好再把刷完了，你们都过来吃点饭。我也看看刷大香蕉，你也看看刷这个了？我是明天我吃完饭我替你嘛。哦，撒点小菜，吃饭吧。还有个水锅两个。嗯。今天你爱吃大酱。把你泡着吃的鱼头啊，你把它掰开来，啊，鱼头肉大。妈妈等你吃完替他的啊。先不吃，让我替他。这个小葱再大叫上是绝了。这个巨啊！说完再把我替你玩嘛。我吃饭。咱们都打老看了啊，你们才打6了啊！哎呀，快点，是不是2个猪都一样是吧？都不知道该 Q 哪个了，这儿都是溜子啊。这咋这又拿过了这个都口罩，拉的还没用完。小凤，你戴口罩挺坏的，不要经常一个戴。哦，这口罩是福利价，可便宜了。一会儿去卫生堂给让给自己的。哦，这油涮上菜还挺好吃。